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塔罗的低语，我是 Nico。那我们今天要占卜的课题是，你们接下来这个焦虑的事情会如何发展，如何缓解你们内心当中的焦虑。那我在我们这一组占卜当中呢，有3组牌，从左到右分别是第一组牌、第二组牌、第三组牌，而且呢，这3组牌呢，也是在当下，大天使给到你们的3个指引啊。第一张牌呢就是 Yes， 对你们的一种肯定。第二张牌呢是 Get more information， 获取到更多的信息，能够帮助你们做出正确的选择。第三张牌呢是 Take action， 行动，现在就行动。你们要做到的是跨越那个知道和做到的鸿沟。好，那我们现在可以开始选牌了。大家好，欢迎来到第一组牌。首先第一组牌，第一张牌啊，大天使告诉你们 You are on the right path， 你们在一个正确的道路上。我觉得你们现在焦虑的点啊，可能是你们在质疑自己的选择是不是正确的选择，你们感觉好像自己一直在走弯路，你们感觉别人都一帆风顺，就自己被卡在了某个地方，不上不下，在某个关口反复的徘徊。但这张牌就告诉你们，在你们的时区里边，你们有自己的节奏，就不要去横向的比较同龄人他们都做了什么，因为那样只会让你们不断的去追赶。你们不需要追赶什么大海，你们有自己的浪潮，所以说你们要活在自己的时区当中，你们要做自己现在最应该做的事情，也不要总是想着自己到底有没有做出正确的选择，因为你们已经在一个正确的轨道上了，你们走过的每一步路其实都是必经之路。有的时候呢，你们可能会很害怕做出错误的选择，我觉得大可不必啊，因为错误的选择有的时候反而能够帮助你们更快的成长，并且你们又怎么能够知道你们做出的那个选择就一定是错误的呢？因为有的选择它看似是错误的，但是你们做着做着，你们就能够把那个错误的选择变成正确的选择。所以说这张吊人啊，你们的这种困境来自于你们自己把自己困住了，你们被困在了自己的思维当中，你们的思维和认知太过狭隘，你们看不到一个更大的世界，你们以为短期的得失就是你们最终会得到的结果，其实那只不过是你们人生的一个小浪花而已。所以说这个星币女皇啊，它就代表的是一种稳扎稳打的这种踏实的特质。可能有的时候你们的问题在于你们太过于迫切的想要一个答案了，你们需要去平和淡定的对待那些急切的能量。当一切都归于平静之后啊，那些热烈盼望的一切就会一点点的来到你们的身边。所以不要放弃努力，因为让石头裂开的不是第101锤，而是前面100锤的每一锤。也不要为将来发生的事情而提前感到焦虑，因为当你们发现你们担心的事情没有发生的时候，你们会无限怀念当时因为纠结而错失的机会。所以说你们的焦虑在于你们太想要得到一个结果，有的时候会适得其反。你们要告诉自己啊，有的时候快就是慢，慢就是快啊，流水不争先，争的是滔滔不绝。那我们抽到的这张权杖3啊，可以看到权杖3呢，我们抽到这张权杖4。权杖4呢，我觉得你们焦虑的点啊，还是在于你们可能一直都过着一种漂泊的居无定所的生活。如果你们现在能够立刻的把自己安顿下来，你们的焦虑会得到极大的缓解。所以说牌面当中的这栋房子啊，就是你们现在需要给自己的人生设立一个参照物和路标。比如说你们现在给自己设立了一个短期、中期和长期的目标，那这个时候你们的心中立马就会有底。其实你们的这个焦虑啊，仅仅是来自于你们有一点在人生的这片森林当中迷失了自己。那么这张权杖女皇，你们的这种焦虑啊，也是来自于可能接下来你们要去完全的开始主导自己的人生了。之前你们总是被推着往前走，总是会有人告诉你们接下来要做什么做什么，但是权杖女皇就意味着是你们在下一个阶段的人生当中，没有任何一个人会告诉你们怎么做，全靠你们自己啊。所以说这是一把双刃剑，因为自由的代价就是会带来大量的焦虑。所以说你们一开始可能不太适应这种自由啊，会有一种眩晕感，但是不要担心，因为我们抽到了这张隐士牌，你们手上的这盏灯就是你们会感觉到内心当中有一个声音在隐约的呼唤着你们，你们要告诉自己啊，从现在开始你们要谨慎的
选择你们的生活，不再让自己轻易的迷失在各种的诱惑当中啊！你们的心中已经听到来自于远方的呼唤，你们再也不需要回过头去关心过去的种种是非，你们已经无暇过去过去，你们要往前走。那我们抽到的这张圣杯侍卫啊，这张牌呢，意味的是在接下来有一个人会给你们带来一个好消息，能够迅速的缓解，甚至是让你们心中的那块大石头落地。这个圣杯侍卫呢，我觉得它是一个新的变量，就是那些你们看似无法解决的问题，当你们的生活当中引入了这些新的变量，比如说一些人出现，比如说一些事情突然的发生，那么你们焦虑的这个事情的发展啊，它就会得到极大的改善和缓解。所以说，当你们感觉到自己无法突破的时候，你们可以主动的向外界去寻求一些帮助。因为一个混沌的系统，如果你们不寻求新的变量或者说新的力量加入的时候，那么整个系统可能就会由于过于封闭，在某种错误当中不断的重复和循环，然后不断的重蹈覆辙。那我们抽到的这4张天使神谕卡是大天使给到你们的指引。第一张牌 It's up to you， 事情怎么去发展其实完全取决于你们自己，也就是说你们是完全能够主导事情的发展的。只要你们想，你们就是创造的中心，改变由你们而生。即使你们现在感到恐惧，但是你们仍然有选择的权利去改变它。第二张牌呢 Within the next few weeks， 在接下来的几周之内啊，事情它就会出现一些变化。不要忽略时间的力量啊，时间它会磨平一切的棱角，解决一切的问题。你们要做的就是不断的自我进化。自我进化呢，它就像是一棵树的生长，在努力向下扎根的同时，也期盼的向上生长。向下扎根是为了保全自己，同时给向上生长提供源源不断的养分。那么自我进化也是如此啊，只有当你们的心理需求得到满足的时候，你们才能够站稳脚跟，才有底气来推动自己向上升级和进化。那么第三张牌呢 Not the right time，有些事情没有解决，其实跟你们自身的努力没有关系啊，仅仅就是因为这件事情它还没有到那个应该被解决的时间点上啊，就好像种子在破土发芽前没有任何的迹象，是因为还没有到那个时间点。所以有的时候不是你们不努力，而是你们太努力了。有的时候努力越多，期望就越大，但是你们忽略了时间的力量，你们忽略了有一些事情它必须要到特定的时间点才能爆发。那么第4张牌呢 Listen to your intuition， 最终还是你们的直觉，你们内心当中的声音会告诉你们，你们渴望什么，你们将要去到何处。当你们知道自己身在何处，路在何方的时候，你们自然就会放下自己的焦虑。所以说放轻松啊，在命运给你们准备的那个未来当中，一切都会准时到来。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大家好，欢迎来到第2组牌。那首先第2组牌第1张牌就是 Freedom。我觉得你们现在是太压抑了，你们需要给自己透透气啊，你们需要一些自由。你们的焦虑其实是来自于你们的压抑啊，你们可能一直在进行着与自己的战争，不断的否定和压抑自己内心当中最真实的欲望。你们隐藏了负面情绪，故作轻松，但是你们内在压抑的情绪其实是需要一个出口的。我觉得还有一种可能就是你们感觉到焦虑的原因是因为你们被束缚了，有可能是外部环境的束缚啊，你们被困在了一个地方。当然也有一种可能就是你们的焦虑是因为你们太过自由带来的，因为你们太过自由，不知道自己的未来在哪里，有的时候选择太多也会让你们感到焦虑。那我们抽到的这张星币侍卫呢，其实在接下来我们看到的这组牌，它会出现一些线索，把你们引导到一个正确的方向去解决一些问题。你们要相信，往往是最后一把钥匙打开了那扇门，所以说你们随着那些线索会慢慢的找到解决问题的答案。有的时候呢，我们要遵循事物发展的客观规律，一点一点的去把一个大的问题拆分成无数个小的问题，一个一个的去解决，按部就班的走你们应该走的路。第2张牌 Two of Swords， 宝剑2。我觉得令你们感到焦虑的是，你们的手上现在有2个面具，你们接下来要选择一个面具，你们选择哪个面具，你们就会拥有哪种身份。所以说你们的焦虑也来自于此。
你们不确定你们想要以哪种身份去继续自己的生活。就好像如果你们现在是在上学，那么接下来你们面临的选择可能是要么继续上学，要么进入到社会当中，或者说你们现在已经工作了，那么接下来你们可能会面临一个社会身份的选择，比如说你们会选择创业，换一家公司，或者说换一个新的方向。那么宝剑二这张牌呢，其实它本质上是因为你们找不到自己的定位而感到焦虑啊，你们不知道自己是一个怎样的身份，因为你们的自我不够清晰，可能你们总是会被周围的环境和各种各样的声音所影响。最终呢，你们其实还是要向内看啊，你们会尊重所有的声音，但是只会成为自己。所以说我们抽到的这张牌 King of Wands 权杖国王，就是在接下来可能会有一个人来替你们做出这个决定，他会帮助你们选择一个合适的身份去继续你们接下来的人生啊。所以说这个权杖国王呢，他可能是会闯入你们生活当中的一个贵人，他的出现呢会让你们感觉到你们的身后是有一座靠山的。就是每当你们焦虑的时候呢，其实身边似乎总是会出现一些人来帮助你们去解决问题。所以说这组牌啊，你们焦虑的这个事情啊，它的发展和推动不是由你们自己完成的，而是会莫名其妙的出现一个人，他来帮助你做主，他来推动你去完成那个很重要的选择和改变。第四张牌呢 Knight of Wands， 你们手中的这个精灵呢，我觉得你们在接下来可能你们会涌现出一些灵感啊，这个精灵它在跳动啊，可能说你们在发呆的时候会突然有一些看似天马行空的想法，给那些已经陷入到僵局的事情提供一个解决问题的思路。那我们抽到第五张牌Four of Pentacles 星币四，你们手中的这个星币其实是你们的一个核心竞争力啊。我觉得抽到这组牌，可能你们现在事业发展遇到了瓶颈，感觉自己在原地踏步，那你们手中的这颗星币呢，就是你们的核心竞争力啊，它既成就了你们，也束缚了你们。所以说如果你们在事业上要完成一个突破的话，你们可能要某种程度上去放空自己，或者说放弃你们之前所建立起来的护城河，保持一个空杯心态，重新学习。因为之前成就你们的那些东西，可能也是你们现在没有办法去突破这个瓶颈期的原因所在。所以说这个星币四呢，我看到的是你们现在有一点保守，有一些控制欲啊，可能会有一点患得患失，所以这阻碍了你们接下来的进一步的发展和突破。你们必须要让自己走出去啊，只有当你们见识到了更大的世界，拥有了更高的格局，你们才能够彻底的找到一些问题的解决方法。所以说如果你们看到你们遇到的那些问题啊，让你们感到焦虑的事情，你们可能就是当你们回顾过去的时候啊，你们会觉得在过去你们遇到的那些问题，在现在来看都非常的简单，就是因为你们来到了一个更大的世界，你们拥有了一个更高的格局，你们的能力也是在不断的成长的。所以我觉得你们也不需要太焦虑，因为随着你们自身的成长，有一些问题它就会迎刃而解。你们需要做的就是加速让自己进入到一个全新的周期当中，主动的去迎接改变，拥抱改变。那么第六张牌呢，星币二，我觉得你们现在还有一种焦虑呢，就是你们想的太多，想做的事情太多，但是时间又太少。你们想把每一件事情都做好，但是你越是这样想，你们就越手忙脚乱，顾此失彼。所以要一件事情一件事情的来，给每一件事情安排好次序和优先度啊。通过这种方式呢，你们的生活会重新恢复这种秩序感。那我们抽到的这张星币五Five of Pentacles， 圣杯星币五这张牌，你们的一部分焦虑啊，也是来自于你们太孤单了，你们是需要一些情绪上的安慰。你们希望身边有一个人能够倾听你们能够承接你们的这种负面的能量。所以说你们现在尽量不要一个人待着，就回到你们的信任的人的身边，这样能够极大的缓解你们的焦虑。那么第八张牌呢 Five of Cups， 圣杯五呢，其实本质上是因为你们犯了一些错误而导致你们非常的焦虑，你们会用这种焦虑来惩罚自己。但是你们要记住啊，你们过去犯过的那些错误
失去的那些东西，他们并不是来定义你们的，而是来指引你们的。所以不要沉浸在这样的一种失落的情绪当中。其实能够缓解你们情绪焦虑的最好的良药就是行动起来，而不是一直生活在懊悔和自责当中。你们可能还在想那些已经发生的事情，如果你们不那样做，是不是本可以有什么不同？但是你们应该承认，过去的自己已经尽力做到了最好的自己，不应该被后来的自己所反复责怪，更不应该让后来的自己一直生活在自责和煎熬当中。那我们抽到的这3张天使神谕卡，第一张牌就是 Helpful People。在接下来会有一些人来帮助到你们，也包括这个权杖国王，对，来帮助你们走出困境啊。每一次都是这样，一旦你们陷入到了某种困境和焦虑当中，就会有一些人出现，要么就是开启一个对话，给到你们一些指引和建议，要么就是分享给你们一些资源，能够加速的让你们从这种焦虑当中解脱出来。所以说生活其实只要你们往前走啊，总是能够看到新的希望的。第二张牌呢 There is something better， 就是现在你们的焦虑啊，其实是来自于你们总是会拿过去的自己比较，你们越是比较，你们就越是焦虑。其实过去的你们和现在的你们已经有所不同。而第3张牌呢 No need to worry， 其实你们不需要去太过担心，因为当你们在行动的时候啊，尽量去摒除脑海中的杂念，不要忧虑过去，也不要担心未来，而是沉浸在自己所做的这个事情里边，一分耕耘一分收获，不要忽视每天你们的努力，其实都在让你们一点点的进步，每天进步一点点，把自己当下应该完成的事情做好，这样的话你们就能够量变完成质变，然后你们就会让过去过去，让未来到来，去平和的接纳，不屈的奋斗，坚定的前行，静水流深啊！看似那些力量并不汹涌澎湃，却能磨平那些锋利的尖角啊，涤荡水中混沌的杂质，把困难揉碎，最终成为属于你们自己的力量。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大家好，欢迎来到第3组牌。首先第3组牌我们抽到了第一张牌，就是 Time to Decide。首先呢，困扰你们的或者说让你们感到焦虑的点啊，就是你们现在可能必须要做出一个选择和决定，因为你们是有选择困难症的，所以说你们总是在纠结，或者说总是在2种想法之间来回的摇摆。正是因为你们对于失望和希望都非常的敏感，所以你们很害怕做出错误的选择而让自己感到失望，或者说你们因为很害怕自己做出错误的选择而在一个错误的方向上狂奔。你们之所以焦虑呢，也是因为你们有一些心理阴影啊，可能是你们过去曾经做出过错误的选择，所以说你们在这个十字路口上一直的反复的徘徊和纠结。你们纠结的这个选择呢，有可能是你们的这个学业，或者说事业上马上要选择一个方向，或者说在感情上面你们不知道要不要去继续一段关系。那我们抽到的这张宝剑王牌呢，给我的感觉就是你们的理性，你们的思维，你们的内心当中其实已经有一个答案了，只不过你们暂时还没有做好准备而已，所以说迟迟没有执行你们内心当中已经想好的那个答案。那我们抽到的第2张牌权杖6，我觉得你们现在真正需要的是有一个人在你们的旁边推一把。我觉得不是你们缺少行动力，而是你们缺少一些勇气。你们现在就是需要有一个人在旁边给到你们一些鼓励和勇气，让你们跨越那个知道和做到的鸿沟。一旦你们做出选择以后，你们就会进入到一个人生的全新的阶段。那我们抽到的这张权杖6呢，我觉得就是可能已经到了箭在弦上不得不发的这个阶段了，你们已经不得不做出这个改变和决定了，但是你们可以主动的去拥抱这个改变和决定，而不是被动的去接受。因为对你们来说啊，时间才是最宝贵的资源。而且呢，权杖6它其实象征的是一种胜利的飞行，就是当你们做出选择以后，你们会发现这件事情并没有你们想的那么难。其实最难的就是第一步，当你们跨过了第一步啊，后面的路会越走越宽。所以权杖6就暗示了你们会做出一个正确的决定，或者说你们会把自己的决定变成正确的决定，你们会走上一个正确的轨道。那么第3张牌呢，宝剑5啊，
现在令你们感到内心焦虑的事情啊，可能是和你们内心当中有一个还没有解决的矛盾有关。你们内心当中可能有某种执念，而且你们内心当中令你们感到焦虑的，可能还是你们近期会涉及到的某种纷争，比如说金钱的纷争啊，人际关系的纷争。这种人际关系上面的矛盾也会让你们感到很焦虑啊。其实这种矛盾它核心还是沟通问题，因为用错误的方式沟通会导致两个人渐行渐远。一旦你们能够找到一个正确的沟通方式啊，其实这个矛盾，人际关系的矛盾，它可以很快的得到解决。我觉得你们可能会有一点点社恐啊，就是人际关系上面的矛盾总是拖着不去解决，不是你们不能解决，而是你们不想解决，或者说有一点点逃避啊。那么这个圣杯手牌呢，它就意味的是一种正向的情绪流动，就是你们的这个焦虑有很多种啊，其中的一种焦虑是来自于你们所推进的这个事情本身它带给你们的焦虑，而另一种焦虑呢，就是它来自于你们摄入了太多令你们感到焦虑的信息。有的时候你们的焦虑其实是来自于你们太过于关注你们的焦虑了。你们生活当中80%的焦虑都是来自于那些你们摄入的20%的信息，所以说你们要让自己的情绪重新流动起来，你们要切断那些给你们带来负面的影响的那些焦虑的信息。这样的话，你们从源头上减少了对于焦虑的信息的摄入，能够极大的缓解你们的焦虑。而且呢，这个圣杯手牌，我觉得有的时候你们的焦虑啊，来自于你们太过理性了，就是你们每一件事情都在权衡利弊，但是你们会发现其实选择本身它每一个选择都会有利有弊，所以说没有最好的选择。所以说这个圣杯手牌就告诉你们，如果说你们现在焦虑的点是要做出一个选择，那你们不如放弃自己的理性。有的时候极致的权衡利弊也并不一定保证你们就一定能够做出正确的选择，所以说不如跟着自己的心走。因为你们内心当中的声音来自于你们的灵魂深处，而灵魂做出的选择才是最高级的选择。那我们抽到的第5张牌和第6张牌，一个是星币骑士，还有一个是星币9。星币骑士的话，你们闭着眼睛骑着马往前走啊，其实你们不用看方向的，你们能够感受到方向在哪里。因为我说过啊，你们的心已经替你们做出选择了，你们接下来就是要往前走。星币9呢，就是你们最终会跨越这个非常艰难的周期。你们在往前走的时候，其实你们并不是在寻找自己，而是在创造自己。所以令你们感到焦虑的那些很宏观的、很宏大的命题，比如说未来的发展，你们的命运会驶向何方，并不是说前方有路你们才往前走，而是说你们往前走的时候，前方它就会有路。所以说你们一定就无论你们有多焦虑，都不要停下自己的脚步。你们会发现，你们往前走着走着，你们焦虑的那个问题的答案它就显化出来了。所以说我们抽到的这3张天使神谕卡，第一张牌就是 Yes， 对你们的一种肯定啊。我觉得抽到这组牌，你们可以在这组视频里边许下一个愿望，那么宇宙会收到你们的愿望，并且及时做出安排。所以说你们一定要相信，会拥有的，会到来的，会过去的。第2张牌呢是 Meditation brings answers。那些令你们焦虑的问题的答案并不是在外部啊，你们向外寻求答案的时候，你们是找不到这个答案的。所以说你们的答案在你们的内心当中，你们要把自己的身体和感受连接起来。第3张牌呢 Peaceful resolution， 就是你们那些看似在当下没有任何解决头绪的事情，其实都是可以被解决的，只不过你们没有找到正确的方法。你们现在最主要的问题是你们感觉生活有一些混乱，感觉自己做什么都不太对，或者说做什么事情都提不起太大的兴趣。你想要努力改变，却感受不到内心的热情和动力。就像你们现在觉得你们面前的这座大山无法跨越，但是你们仔细回想一下，你们经历的那些匪夷所思的人生问题，不都是一次次的化险为夷了吗？所以说这次它也不会例外，矛盾最终会和解，误解会被理解，混沌最终会汇聚成一种通融和秩序。所以说令你们感到焦虑的问题，它最终一定是会得到解决的。所以请你们耐心一点，在命运为你们安排的时区里啊，一切都会准时到来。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